欢迎打开罗比频道，今天的主角是世界战，由终点站虚拟偶像军火之王的导演 Andrew M. Nichol 编剧指导， Amanda Seyfried 和 Cliff Owen 主演，如同上一部相当让人惊艳的终点站，如果你只看前面15分钟的话，世界战这部电影也带来一个很有意思的未来世界，相对来说比较收敛一点，世界战的科幻感没有那么的强大。我觉得在没有那么有票房压力的世界战中，导演比较有完整的把故事说完，但也就不如终点站那么的有娱乐性，算是回归到这个电影的故事想要表达的道理当中。这部电影的道理也没有那么的通俗，更文艺、更哲学、更深奥了一些，这个我们后面会再讲到。世界战的原文片名是匿名者的意思，台湾很特别的可以在电影院线上映，我们可以在电影院的大荧幕上面看到这部电影，在美国则是5月4号同步在 Netflix 上面直接发行。这点跟娜塔莉·波曼主演、人造意识导演 Alex Garland 的新片《孽绝》可以说是完全的相反。剧情叙述在未来的世界里面，每个人的眼睛里面都装了一个强大的智慧晶片，可以利用这个装置看到路上每一个人的资讯，还有商业广告啊，利用扩充实境 AR 的部分。你也可以直接在眼睛当中开锁、开电脑，还可以调阅自己过去的记忆回来看。于是一开始利用克里夫·欧文所饰演的警探，告诉我们这项科技在这个世界里面可以怎样帮助警察来办案、收集证据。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人看到的每一秒钟的画面都会被储存下来。再来马上就出现骇客的存在，推翻了这个论点，有了一件破不了的悬案，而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一个神秘的女子，由亚曼达·塞弗瑞所饰演的这位骇客身上。我觉得很有趣的一点是，因为在这部电影当中，每一个人都可以直接用自己的眼睛跟大脑连上网络，所以他们坐在办公室里面的时候，桌上是没有什么电脑啊、手机这些东西的，空无一物，就坐在办公桌前面，然后瞪着前方办公。这部电影有点像是在讲手机成瘾症的我们，如果极致到无时无刻我们生活的每一秒钟都被记录下来的话，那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世界？我们是不是等于无时无刻都在被监控着呢？这部有点科幻感的电影就如同所有的科幻电影一样，也是在讲一个关于这个世界的预言和一些比较哲理哲思的内容。当 VR 这种虚拟实境的技术越来越厉害的时候，我们看到的东西越来越不可信了。主角在电影中一度跟他的同事争论，你看到的所有证据都是假的，而他的同事回答他，他必须相信自己的眼睛所看到的事实，不然他要相信什么？这点点出了这部电影的重点，你不能完全的相信自己眼睛看到的事情，不然只是会变成一种张开眼睛的盲眼人，因为你不去思考，不去怀疑自己看到的是不是这个事件的全面。就像瞎子摸象的故事一样，也像主角一开始处理的一桩窃案一样，真相永远比你想象的还要庞大。在执行层面上呢，这部电影的画面感很强，虽然说预告里面已经把大部分精彩的特效画面都剪进去了，但这部电影真正厉害的是它的摄影啊、美术风格，每一颗镜头都可以感受到它的画面有在说话，建立出一个一如终点站一样的世界观，一个情感好像被过滤的未来世界。演员也大多用着很平面的统一风格去表演。这部电影的致命伤是它的节奏感相当的缓慢，然后这个故事剧情又没有很强大的力量或者是悬念去勾着你。如果你没有对探索这部电影背后的含义有兴趣的话，那可以说它的娱乐性是相当低的。表演上男主角克里夫·欧文是很棒的，他有在整体冷调灰暗的风格当中展现出他的角色出来，他一直很适合这样子的冷面硬汉，好像一个末日当中的英雄一样。这部电影还让我想起一部克里夫·欧文主演的漫画改编电影《万恶城市》，是2005年的第一集哦，不是后来改由萨诺斯主演的那个第二集，一样是一个在架空的世界里面格局小小的故事。不过当然两部的风格是相差很多的，片商主打有大尺度性感演出的 Amanda Seyfried 则还不错，神秘感十足，性感度也蛮高的，这个角色依旧没有什么太大的情绪反应，但是在这个结局的安排之下还算蛮合理的。世界战是一部我不会很推荐给大家的电影，不雷，只是需要耐心去欣赏这个温吞的科幻故事，有话题性，但是没有那么多的感官刺激和娱乐性。对这个故事设定有兴趣的人还是可以看一看，
也还是有一些剧情上面的问题，然后你会觉得这个设定还有很多可以发挥的地方你没有看到，不过还蛮完整的，不会有整部电影看完之后我不知道在看了什么的感觉。我会推荐给对政府监控每一个人的行踪有兴趣的人，或者是反对的人去欣赏这部电影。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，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请帮我按赞，还有把它分享出去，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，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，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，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。这是罗比频道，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次影片见了，拜拜。